Hello， 大家早上好。我今天做了一个重大决定，我决定在解封之前，我都打算健康饮食了，为了解封之后大吃四方做准备。因为感觉好几天没上厕所了，所以我打算来冲一袋挂耳。其实我之前买的一盒是这样的，但是就是和楼里的姐妹换了一种红色袋子，不知道有没有什么区别。你们看，它上面虽然画了这个草莓，但其实它不是草莓味的。感觉闻上去没有什么差别，但是还是很香的。我其实昨天又没有睡好，昨天快两点多了才睡着，不知道是因为昨天下午喝了一瓶咖啡的原因还是什么，反正就是又没有睡好。感觉这几天的睡眠都不是特别好，昨天下午头还特别晕，但是睡又睡不着，让我一度怀疑我是不是身体出什么毛病了。所以我决定开始健康饮食了，从今天开始不吃饼干、泡面还有薯片那些零食啊什么的。但感觉那些东西也不是特别好吃吧，反正吃了还长胖也不健康，还容易口腔溃疡。给你们看我昨天买的豆浆，它里面已经结块了，变成豆腐花了都。我昨天是买了两袋嘛，然后我是打算留一袋今天喝的，结果没想到它温度太高变成豆腐花了，结块了。它上面写的是0-10摄氏度保存3天，它是昨天上市的。我本来以为起码我今天喝应该没事吧，结果它就结块了变成豆腐花了。但是我其实还挺喜欢喝豆腐花的，但我觉得它应该不只是单纯豆腐花，它应该就是变质了。果然已经，哎呀，可惜你们闻不到味道，它已经酸掉了，它是那种酸的豆子的味道。天气真的变热了，夏天到了。我一共加了3次水，现在打算来兑一瓶牛奶。我发现我牛奶喝的真的还挺快的，我本来50几瓶牛奶的，哦不对，没有50几瓶，就是50瓶牛奶。我本来还以为我喝不完呢，就是在我出去之前我喝不完，因为它好像到8月份就过期了。我的打算是6月中旬出去的，但现在就剩10几瓶了，是不是喝得很快？所以我现在完全就不担心我喝不完了，绝对可以喝完的，以我的战斗力。待会儿中午打算去食堂买点饭菜什么的，吃点蔬菜补充维生素。又兑了一瓶奶，因为一袋挂耳我不舍得只兑一瓶奶。我刚刚买饭回来，看我脸上都红了，外面超级热。今天吃的特别健康，就买了食堂的快餐。我发现我每次买这种菜都会撒，你们看这个西红柿汤又被我撒了。唉，我总是撒完才开始注意，我下次一定要小心小心再撒。给你们看我吃了啥，我点了一个白菜，还有一个土豆丝，还有一个西红柿炒蛋，3个菜12块钱，你们觉得贵吗？我其实本来还想吃炸鸡腿的，但是炸的吃了又长胖，算了，先不吃了。我还把空调打开了，真的超级热。反正今天点了3个菜都还挺好吃的，
今天我们的考试时间也出来了，我6月13号有一门考试，6月20号有一个大论文要交，然后6月23号还有一个考试。所以我应该6月底才能出学校了。吃完了今天的菜，真不错，很符合我的口味。现在11点钟，我们待会儿12点钟要去做核酸，所以我打算再学会儿习，就准备去做核酸了。我刚做完核酸回来，打算喝一瓶这个水溶剂。这个水溶 C 是我为数不多能接受的甜味饮料之一，因为它就是酸酸的嘛，挺好喝的。待会儿我打算学会儿习，睡会儿觉，今天一天差不多就这样了，下午我应该也不会吃饭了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啦，大家拜拜。